裏掌舵，隨年歲恩典增多，眾心高舉主聖名，基督捨身救贖成就天國，同路去闖，一同勞苦，一同成長，一同經歷豐足恩惠，一同承擔主使命，見證基督救恩，散別有時，肢體中相願，藉救主的愛連結，建立這基督的身體，在最有時，仰望我主同行讚禱，願這家中充滿恩典，並有真理穩作根基，每天在各處，眾心同獻上活祭，恩澤處處，感恩主垂領。